事了 ！Yes， 正义魔人，个性差这么多，怎么当朋友？要用餐点占位，后来经过一个大姐坐在那边，不好意思，这是我们的位置。他就说：“汉堡有写你们的名字吗？”拉拉，这是不是我们的汉堡？拉拉应该要说对。结果呢？我就说旁边还有位置，我们去旁边坐。好弱、哦，真是的，欺诈他车的女生，开车的人在这边后他，没有解释器啦啦，抱歉什么？我们改工作。好了，行车助记跟那个司机说，确定你要这样子吗？你最好跟杜丽在一起。今晚十点，小明星大跟班。